秀林乡近年来因为各部落墓地趋近满葬，秀林乡公所为了解决各村墓地不足的问题，桃埔阁部落公墓用地是全乡唯一符合各项法令规定新建纳骨墙设施的区域。秀林乡公所也在桃埔阁多功能活动中心办理了纳骨塔新建部落諮商同意权的表决活动，而经过说明了之后，投票结果不同意票超过了同意的票数，諮商同意权事项按决议结果是不通过。秀林乡近几年来各部落墓地趋近满葬，秀林乡公所为了解决各村墓地不足的问题，桃埔阁部落公墓用地全乡唯一符合各项法令规定新建纳骨墙设施的区域，秀林乡公所在3月5号前往桃埔阁部落召开部落会议来行使諮商同意权。秀林乡长王玫瑰表示，秀林乡各村墓地用地已经接近饱和的状况，为了解决各村墓地不足的情况，王玫瑰表示，上任以来积极到各村办理纳骨塔纳骨墙的说明会，并且依照原住民族基本法諮商同意权的行使办法，绝对尊重部落族人们在各部落会议所决议的事项。身为秀林乡的大家长，将会持续严以解决墓地不足的办法。强调的部落族人有达到二分之一的户数，部落主席蔡光辉也宣布开始进行投票。我们要进入，所以现在是主持人确定部落全体原住民家户代表过半数出席啊。而这次諮商同意会议参与与会的家户超过半数以上，经过部落会议决议表决的结果，不同意新建纳骨塔设施票数超过同意数。秀林乡公所在桃埔阁部落新建纳骨墙纳骨塔设施諮商同意权的四项决议结果为不通过。面对各村满葬的议题，经过秀林乡两年来积极办理，并且透过各部落大小会议宣传，目前各部落相当理解部落满葬的现况，并且陆续提出新建纳骨墙设施的提案。目前秀林乡经过部落会议諮商同意行使同意通过新建纳骨墙的部落为米亚瓦部落、布拉丹部落、崇光部落、水源部落以及榕树部落。而后秀林乡公所仍会陆续办理纳骨墙设施的部落諮商会议，尽速解决秀林乡墓地不足的问题。记者邱宏毅、秀林乡报道。